经常融化的时候。大家好，今天我做的是中国的家常菜：茄子、红烧肉、粉条、蔬菜、土豆、米饭。你们猜猜这个哪家的红烧肉？细细的红烧肉，其实有卖红烧肉酱，所以我只吃切肉。如果不是很软，这个是我们水烧的，你们比较一下。除了这个，都是我们在学校买的。肉末粉条，
这什么？茄子粉条。这样可以吃吗？海苔。我吃饱了。吃饱了。这什么？你们吃过吗？这个？哎，哦，之前我冰箱融化了啊！上次我的冰箱之前我的冰箱坏的时候已经融化了一次。红光。